好，同学，我们现在要看第四题啊。第四题考到是标准差的观念啊，它没有考到标准差的公式，它只考到观念啊，所以这题也算是简单的题目啊，也算是简单的题目。那这题啊，它题目的内容是甲校的平均60分，乙校的平均65分，好，所以显然是乙校的平均比较高一点。那标准差的话，甲校是10分，乙校是5分，好，所以标准差这个甲大于乙。那它题目有说明，两校都是常态分布，并且呢人数是相同，啊人数一样，啊并且人数一样。他问你啊，这5张图哪一个符合我们现在的现象，符合我们现在这一题的题目内容？那我们现在把黄色的线，啊题目的意思是黄色的线是甲，啊甲校，那白色的细线是乙校，啊整个题目的内容是这样。那我们从这边啊平均60跟65的这个平均大小来看得很清楚。甲校的平均比较低，乙校的平均比较高。那因为题目讲是常态分布，所以你常态分布啊，你平均这件事情，你可以把它当做在整个波形的波峰的位置，波峰的位置。所以以第一张图来讲，乙校的平均呢、应该是在这个位置，而甲校的平均是在这个位置。所以甲校乙校比较高，甲校比较低，所以这是对的。所以你符合甲校比较就乙校比较高，乙校的平均比较大，甲校平均比较小。第一张图是对的。那你第二张图的话，目前看起来也是对，就平均的话，平均乙比较右边乙校比较右边比较大，甲校比较小。这第二张图目前也是对的。第三张图目前也是对的。就平均这件事情来讲，乙校要在甲校的右边，就平均这件事情来讲，乙比较大，甲比较小。所以乙要在甲的右边，所以前3张都是对的。那当然，你第4章或第5章在平均的部分也都是对的。可是问题是出在你的标准差部分，标准差比较大，代表你的图形啊会比较分散，比较分散。标准差比较小，代表你图形会比较集中。所以显然啊，乙校要比较集中，甲校要比较分散。所以从标准差的观念来看的话，乙校比较集中，也就是白色线要比较集中，甲校要比较分散。那这样的观念来看，第一张图是对的，乙校比较集中，甲校比较分散。但第2张图的话就没有明显的看出来，也就是乙校比较集中，甲校比较分散这件事情，在这张图是错的。这张图乙校比较集中，甲校比较分散，所以这张图是对的。乙校比较集中，甲校比较分散，这张图是错的。因为你这张图甲校看起来比较集中，就是刚好是颠倒的。这2张图集中的感觉一样，所以这也是错的。乙校比较集中，甲校比较分散，所以这也是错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只剩1跟3可以选。那你说老师，那1跟3选择哪一个呢？1跟3选择哪一个呢？那现在重点在于两校人数相同，两校人数相同，所以答案应该选1。为什么不选3呢？因为选3的话，我们知道这个曲线底下代表人数，所以你选3的话，显然甲校的人数明显比较大，乙校的人数白色的明显比较小，所以这个没有符合两校人数相同。所以要两校人数相同的话，底下的面积要差不多大，所以答案应该选1，不能选3。所以这里我们答案选1。那这一题该不该得分呢？该呀，应该要对到第4题了。